上个世纪第一次玩电瓶就跑赢了电表，10几年前搞定了 PM2.5和一堆污染物，接着连续打败一堆竞发选手，赢得全房间空气质量金腰带，秘密修炼了洗空气神功，被誉为所有家庭空气的救星，绰号全能王。你一个空调怎么连净化都卷啊？信不信我测你？测就测，谁怕谁？那这就是我刚入手的海尔洗空气空调。除了现在空调都在卷的节能风量之外啊，在净化方面，它不仅去除有害物质，还可以增加健康因子，营造居家氧吧。那直接开测，这是开启前的房间内的负离子浓度。开启1个小时后啊，整个房间浓度直接达到10几万个每立方厘米，你还真有点本事啊！你以为？那它通过高能离子发射器啊，释放1000万负离子，快速在空气中形成离子瀑布，随风扩散到房间的各个角落，在高效去除3类空气污染物的同时，还增加了1类健康因子。可以说啊，买了它，净化器就不用买了。那除了洗空气，它的双翼聚合导风也在呵护我们的健康。制冷时，冷风30度上扬，不会直接吹到人，避免了头疼感冒；制热时，暖风90度下吹，暖从脚起，也不会吹得口干舌燥。它还有760立方米的超大风量，一会儿啊就能够让整个房间快速的降温或者升温，即使房间再大也不怕冷热不均了。当然啊，每年换季最烦的就是清理空调，而它的内外机自清洁功能，56度高温除菌自清洁，空调内部的细菌啊被消灭得干干净净，从源头保证吹出来的风是健康又干净。懒鬼还不谢谢我？像南方啊，梅雨季闷热潮湿，它的智慧除湿功能啊，能够根据室内的温湿度自动调节，时刻的保证室内的干爽和舒适。现在知道我的厉害了吗？回答我 ，Look nice， 厉害，又健康又舒服，还省心，不愧是你，海尔洗空气空调，你们还不快冲！